不好意思，我就是想让你晚上休息的时候能够休息的更好。你前两天不是说要？陈峰，你做什么？这不正是你想要的吗？现在跟我装什么纯洁？你做这么多，不就是为了睡我吗？我现在就满足你，那睡完之后立刻给我滚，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。 你就是这么想我的？我为你做了这些，就是为了做这种事？是。我也是把你捧在手心上，你却把我当那种人。 做什么、啊？看来心不在焉的不只有我们。你知道那个八音盒吗？那个八音盒是江天亲手为你制作的，里面每一种声音都是他亲手为你收录的。 我知道，我这么说你可能觉得没什么，但是他为了你真的很用心。那个八音盒本来可以买个现成的，他偏要自己设计声音和制作，还有为了给你缝那个娃娃，他把自己的手都扎成筛子了。好好的一个酷盖，为了你变成贤妻良母了。要是我，我早就感动了。 你做这么多，不就是为了睡我吗？我现在就满足你。我也没有要求他做这些。是，你是没有要求，但是姐，你确定，真的只是他一厢情愿吗？如果不在意，你也犯不着心不在焉。